就是那八十年以前呢，我们这边是没有电话的哈。那我们有申请你呢，到在外面上班或者读书的。那如果说有急事要跟家里人联络，怎么联络吧？广播，我们会先打118，再转福山派出所，这样说要找某某人哈。比如说要找我的话，他会广播说，福山20。李秀兰，派出所你的电话，请马上上来接听哦。加上你一天有两三通电话的话，你就是部落的红人哦。累歪了。是啊。很好玩的事。可以打去自己找自己啊。叫红了啊。现在不会了吧？现在没有。啊，除非有急事。现在都有手机了。